好，在第三段里，作者就介绍了这个幸运的发现是如何做出的。先看一下第一句话，他说：“My old friend Frank Halliday is just such a person。”他说：“我的一个老朋友叫 Frank Halliday，这个人呢，就是这样一个人。什么人？就上文中交代的第一个，他有耐心；第二个有识货的慧眼，这么一个人。上文有交代，这就明白怎么回事了啊。后面说：He has often described to me how he picked up a masterpiece for a mere £50。”这句话咱们先看看句法的一个分析。He has often described 这主句的主语和谓语，这个 to me 是一个状语，就对我来描述。后面那个 how 引导的明显做宾语从句，做 describe 宾语。这个搭配本来就 describe something to somebody，但是这里面又是发生了语序的变化。为什么呢？这个 to me 太短了，而这个 describe 宾语太长了。我们以前说过，在及物动词后，如果状语短，宾语长，一般可以改换位置，先说状语 to me，再说后面的宾语从句，哎，就好了。好，那么这是本文中一个重要的这个用法。首先，我们看这个describe something to somebody 本来就是一个固定搭配 ，describe something to somebody 把某个事情描述给某人，但这个事情如果太长的话，可以先说 to somebody， 把这事情放到后面后置就可以了。咱们看一些例子。Let me describe to you how it happened. 我给你描述一下这事儿是怎么发生的吧。Let me describe to you how it happened. How 引导的也是个宾语从句，做 describe 宾语，但 to you 相对短，可以说 Let me describe to you， 再加后面的宾语从句就好了，跟本文类似啊。再比如说看其他一些例子吧，比如说在第十四页的第十一行第一课中，十四页的第十一行。Wherever it went, it left behind it a trail of dead deer and small animals like rabbits.无论他跑到哪儿，就是美洲狮了，他怎么样都留下了这个 left 就 leave， 他的宾语应该是一连串的死鹿，还有像兔子这样的小动物，然后句末再加一个 behind 在他身后。但这个 leave 呢，他的宾语太长了，一连串的死鹿和兔子这样的小动物太长了，而状语 behind 太短了，所以换成 it left behind it， 先说状语再说后面的宾语，对吧？结构跟本文中的类似，咱们写作中也得注意啊。比如说第四册的十八课海豚这棵树有个类似的结构。未来新概念四册句子更加丰富多彩了啊。四册里面李老师会讲的这么一句话叫 On the occasions when they have pushed to shore an unconscious human being。在这种情况下什么呢，他们把一个失去知觉的人推到了岸上。这个 push 它的宾语是 an unconscious human being， 一个失去知觉的人，然后加 to shore 推到了岸上。但是呢，因为这个到岸上这状语短，而这个失去知觉的人宾语比较长，所以换成 put to shore 先加状语再加宾语，一个失去知觉的人，是不是结构完全一样呢？这是有规律的啊。好，这是 describe 的第一个搭配， describe something to somebody。 describe 描述还有另外一个重要搭配，在三册里面四册里面也会出现，就是 describe something as， 把前者描述成为是后者，把前面描述成为是，我们讲了 as 表示介词是作为或是的意思。咱们看一看第十七课，咱们见过七十八页的第二行到第四行。七十八页第二到第四行 ，He described it as a very agreeable situation located within two small hills in the midst of which flowed the great river。他就是纽约港了，描述成为是一个非常宜人的地方，它位于两山之间，两山之间还流淌着一条大河。把 A 描述成为是 B。再比如说在二百六十四页，就五十九课里边。264页第三行最后到第五行，264页第三行最后到第五行，你看这句话 ：Those who never have to move house become indiscriminate collectors of what can only be described as clutter。这个句子咱们刚刚见过，对吧？那些从来不用搬家的人变成了那些不加分辨的收藏家，收藏什么呢 ？What can only be described as clutter， 只不过用了 be described as， 被描述成为是，这个宾语做了主语用被动了，那后面介词不变还是被描述成为 clutter。跟 junk 一样，废品破烂货。好，这是 describe 常见两个搭配都行啊。本文中呢是描述的是什么？看后面宾语从句 ，How he picked up a masterpiece， 如何他捡到了一件便宜货？这个 pick up 就是幸运的买到便宜货这个意思。Pick something up， 这个 up 呢在前面加个双箭头，大家理解了，说明这个 up 依然是副词。宾语比较短可以放在前面，宾语如果太长呢可以放到 up 的后面去，因为 up 是副词的位置灵活，可以表示幸运的买到便宜货， buy something cheap luckily， 幸运的买到便宜货。咱看一下例子。 We managed
To pick up a few bargains at the auction. Auction 就拍卖呗。我们在这次拍卖中呢，设法想方设法呢，搞到了一些便宜货。Bargain 本身就是便宜货的意思。Pick up 意思非常多，可以表示去接某人呐、啊，什么捡起某个东西呀、啊，什么是什么是什么这个接收到电台的信号啊，甚至用飞机轮船把某人救上来。我们讲过好多好多，但这里是幸运的买到便宜货。这英语中习语意思太火了。Masterpiece 大师的作品，艺术杰作。Master 本来可以表示大师 ，piece 一件两件呗，大师的一件作品，大师的这个珍品，用什么呢 ？For 还是表示等价交换？二十六课讲过，花了多少钱 ？A mere 50 pounds， 为什么用 a mere 呢 ？A mere 就翻译成仅仅就好了，才这么一点，强调很少或者很小。A mere 直接加名词，固定搭配，背下来。咱们看几个例子 ，He's a mere child， 他只不过是个小孩嘛，相当于 he's only a child。还有呢，你看 ，It took her a mere 20 minutes to win。这个女孩子要这个取胜，仅仅花了20分钟的时间，相当于 only 20 minutes。A mere 翻译成仅仅多少，后面直接加名词就好了啊。再比如说，我们看第这个178页，178页第四行到第五行，看这句话，他说 ，Glancing at his map, he informed us that the next village was a mere 20 miles away。扫练地图之后，他通知我们说，下一个村子离这儿仅仅有20英里了。A mere 20 miles away， 相当于 only 20 miles away。A mere 直接可以加后面的词汇来修饰它，表示仅仅。本文中呢是仅仅50英镑就买到一件珍品。这读者也很好奇，怎么买到的呢？我们说 ，One Saturday morning, Frank visited an antique shop in my neighborhood。在一个星期六的早上，弗兰克呢？就造访了一家古董店，在哪儿呢？在我家附近。In my neighborhood 表示在我家的附近。Neighborhood 表示邻近地区，表示在什么什么附近。这个在第六课咱们讲过，回顾一下第六课这个34页第一行。A famous arcade near Piccadilly， 在皮卡迪利大街附近的一个古董店。咱们说过可以用介词 near， 可以还有好多好多，比如说 close to Piccadilly， 对吧？皮卡迪利附近。还有呢？Around Piccadilly， 还有 off Piccadilly， off 也可以表示在什么什么附近，周围用 off 也行。咱们讲过 ，off campus 是校园附近啊，或者呢用我们本文中的 neighborhood 这个词也行 ，in the neighborhood of 或者 in the vicinity of 什么什么 Piccadilly 这也行啊。当然本文中呢就不说 in the neighborhood of me 了，就 in my neighborhood， 因为后面代词太短了。如果是名词呢，可以放到后面。我们再读一下邻近地区这个词，大声来呗 ，neighborhood。这一般都是跟 in 搭配，本文中也如是，只不过本文中 neighborhood 用是英式拼写，他把 b-o-r 拼成了 b-o-u-r， 叫 neighborhood， neighbor， 美式呢叫 neighbor， neighborhood 把 o-u-r 换成 o-r 就好了。咱们在写作中也别一会儿 o-r 一会儿 o-u-r， 把它统一起来就好了。那或者它的同义词在里面 vicinity， 在什么什么的附近 ，in the neighborhood of 或者 in the vicinity of 就好了。另外注意发音，不要这 neighborhood， 不是发呜，而是。Hood， 这个口型在里面 ，neighborhood， 好 ，in my neighborhood， 在我家附近，这是复习啊。但是温故知新，表示近，好多类似表达，咱们见过都可以用了。比如说有个表达叫坐公共汽车，一会儿就到了。咱们看41课192页的第23行，41课192页的第23行，说坐公交车一会儿就到了。The latest exhibitions, films, or plays.Are only a short bus ride away， 就 be only a short bus ride away， 叫坐公交车一会儿就到了。Bus ride 就公交车的车程。我们大声读一下 ：Only a short bus ride away。Only a short bus ride away， 把这个结构背下来，叫坐公交车一会儿就到了。我们说呢更近，我说这甭坐公交车，走着走就到了，走着走就可以到，叫 within walking distance。我们大声来读一遍。Within walking distance, within walking distance, 那个邮局走着走就可以到。The post office is within walking distance 就可以。我说这个地方得开车去，开车可以到。Within driving distance, 把那个 walking 换成 driving 就好了。这个地方坐车往返很方便。Within commuting distance, 这个 commute 就是 C-O-M-M-U-T-E。这分词是去掉 e 加 ing 了
Commute 表示乘车往返的意思。我说我的公司呢离我家很近，乘车往返可以到。The company is within commuting distance， 就坐车吗？哎，这儿有站，那边有站，很方便。也可以说，那再近一点，我们还有个搭配叫仅仅一箭之遥，就中文中射一支箭，擦，箭落的地方，那地方就到了。在英语中叫扔石头的距离，一块石头的距离叫 only a stone's throw away。我们把这个搭配，把它大声读一下。那好，先读第一个，坐公交车一会儿就到了 ，only a short bus ride away。走着走可以到 ，within walking distance。那开车可以到 ，within driving distance。坐车往返可以到 ，within commuting distance。最后仅仅一箭之遥 ，only a stone's throw away。哎，扔一块石头的距离就好了。这表示位置近，可以怎么说？见过再写嘛，咱们都可以放心用了。好，后面继续看。他说 ，As he had never been there before, he found a great deal to interest him。那么，因为这个 as 引导是原因状语送进来，因为呢，他从来也没有去过那里，所以他发现了好多有趣的东西。哎，就是发现了很多宝贝。哎，那么这个 as 引导的是一个原因状语从句，但是我们看到这个状语从句主语呢 ，he 跟主句主语呢统一的都是 he。那么这个时候人状语呢就可能非谓动词了，因为非谓动词隐含的主语一般来说跟主句主语统一。那问大家，这个地方用非谓动词怎么办呢？有的时候用 being, never being there， 这个就没法强调先发生了，因为他以前从来没有去过那儿。本文中用的是过去完成时嘛，你看 found 的主句一般过去，从句用的过去完成时，那我用非谓动词表达先发生怎么办呢？那么如果是这个主动的结构用 doing， 那是可以同时发生，强调先发生呢把 doing 换成 having done 就好了，因为 have 表示先发生嘛，在它已经都做完了，把 doing 换成 having done。本文中呢 ，having never been there before，having never been there before 就好了，他以前从来没有去过那里就好了。但是我们看看还能怎么变啊？这个举一反三还能怎么说？我们也可以这么说，因为这是他第一次造访那里，是不是可以说 as this？Was his first visit there? 因为这是他第一次去那里。这个 this 就不用说 this visit， 因为后面就出现了 his first visit， 就不用说 this visit was his first visit， 这就重了。前后都有的话，我们后面用，前面就不用说了。正如我们的时代是个悲剧的时代，第二个建构 ours is a tragic age， 就不用说 our age is a tragic age 一样。那么这个结构是用了一个原因状语从句。那同样，我不用原因状语从句了。我要同样的换成另外一种状语，刚才那个从句主语跟主句统一用非谓动词，但这里主语变成 this， 就是 this visit， 而主句主语是 he， 不统一了，怎么办呢？这时候可以用非谓可以用独立主格形式，就是非谓动词加上自己的逻辑主语就好了。那么 be 动词 was 换成 being 就好了， being 可以去掉，逻辑主语什么呢？ this， 前面加不加那个 with 都行，独立主格不是 with 加逻辑主语加非谓动词，非谓动词连 being 一般可以省略，前面的 with 也可以不加，是不是构成证明结构？ This being his first visit there， 你去掉 being 也对， This his first visit there 也行，这个 being 加上去掉都可以，同样请在最前面加一个 with， 问题也不大，也可以。这个咱们看一道售后题，售后题161页第7题，161页咱们看一下第7题，这个应该选哪一个啊？这个有一定难度，161页第7题，什么 ？There he found a great deal to interest him， 因为他以前从来没有去过那儿。咱们看应该选哪一个？只能选 A， 对吧 ？This being his first visit there， he found a great deal to interest him。这是他第一次去那里。我们先看这个 C 选项 ，This being his first time to visit there， 不行，为什么呢？因为 this 后面省掉了 this visit， 那你在后面一定得出现一个名词 visit。前面才能用 this 而不加 visit， 而后面 C 选项后面那个 to visit， 那 visit 变成动词了，这是不行的，所以只能选 A 是正确的。 B 和 D 呢开玩笑了，为什么呢？那个 there 不能考到 before 后面去吗？ B 选项 never having been there before， 这 never 这位置不好，一般我们说这个副词放到第一个助动词后面，这里所谓助动词是 have 吗？所以应该 having never been there before， 而不用 never having been there before， 非常别扭，所以这个 never 的位置不好，把 B 排除。 D 为什么不对呢？D 那个 there 就错了，你空格的后面是 there， 是不是语序应该是 having never been there before， 而不可能说 having never been before there， 这是不通顺的，所以只有
A 选项正确，这个有一定难度啊。这是用独立主格结构当了这个原因状语。同样的，这里面 being 是可以省略的，没问题啊。好，后面说 ，The morning passed rapidly, and Frank was about to leave when he noticed a large packing case lying on the floor. 这个发现了好多好玩的东西，有趣的东西。快乐的时间总是很快的啊！这一个上午一转眼过去了 ，pad 时间流逝了 ，rapidly 迅速的。弗兰克正要走，这个 when 怎么翻译？这就不说了，讲的太多了。在主句中出现 be about to do 或主句中出现进行时，那么后面那个 when 翻译成这时或者突然。这时在本文中有 be about to do 啊，主句中有啊。这时或者突然，他注意到一个很大的板条箱摆在地板上，这个 packing case。就是我们说那个咱们在以前讲过运货的大箱子板条箱大木板箱我们在第32个一艘沉船中总结过这个箱子然后他问问这箱子里有什么呀后面说了 The dealer told him that it had just come in but that he could not be bothered to open it 这个古董商跟他说这个箱子刚刚才送到但是古董商接着说他嫌麻烦不想给他打开嗨，都累了吧唧明儿再说吧这个看看句子成分的分析The dealer told him that 第一个 that 当然是做 tell 的宾语从句了古董商告诉他说这个箱子刚刚才送到 but 第二个 that 从句依然做这个 told 就 tell 的宾语了并他接着说他嫌麻烦不想打开嫌麻烦这结构咱们一会会说、啊、注意这个第二个 that 从句里面的 that 连词不能去掉为什么呢我们知道宾语从句如果用 that 引导那么即便在第一个 that 能省的话那跟它并列的后面这个 that 宾语从句不能去掉了为什么如果去掉后面这个 that 这就有歧义了吧你 but 后面跟上这个句子我知道是主句还是从句啊我必须加上一个 that 而第一个 that 去掉是没有歧义的它肯定是从句如果加上这 that 之后呢我才知道它依然做 told 的宾语依然是古董商说的内容依然做 told 的宾语所以宾语从句 that 引导的话在后面的宾语从句这个 that 是不能省的这是个常识那下面我们就看几个例子比如说先看这样一个例句这个比较长的句子 Galileo's observations show that Copernicus another great astronomer was right and that the earth moves around the sun not the other way around Galileo 我们到了第四册32课 Galileo Reborn 就看到这个伟人伽利略伽利雷这个人、啊、意大利物理学家和天文学家伽利略他的这个观察表明怎么样呢他的观测表明后面第一个宾语从句这个 that 是可以去掉因为是没有歧义的后面是宾语嘛对 Copernicus 就是哥白尼另外一位伟大的另外一个伟大的天文学家怎么样呢哥白尼说的是正确的就是地球是绕着太阳转的 and that 我们看第二个也是宾语从句跟这个 show 还是做 show 的宾语但这个 that 不能省略省了之后我们就不知道是跟主句并列还是跟前面宾语从句并列的必须加 that并且是地球绕着太阳在转而不是正相反 The other way around 叫正相反在四册以后见到好那我们再看在三册中另外一个例句比如说在第60课268页第26行到第27行268页第26到第27行 He agreed that a train did come into the station at the time on the paper and that it did stop but only to take on mail not passengers他同意说什么第一个 that 去掉是可以的啊他同意说一个火车确实会在这个纸上写的时间进站并且他还同意呢这个车确实会停但是只是上一些邮件而不是上乘客大家注意这个第二个 that 在这个地方是不能省略的第一个 that 呢省不省都正确这没有省当然可以注意这是个小知识点好那么古董商说这个箱子刚刚才到店里面来但是他嫌麻烦不想打开 could not be bothered 注意不要反正他不能够被麻烦这个不通顺这是习语 can be bothered to do something 这是固定搭配翻译成嫌麻烦而不愿意如何如何如果不愿意如何呢要加上的话后面加 to do 呗就是不愿意做这个事来不能翻译成不能够被麻烦这个 bother 确实是表示麻烦烦某 don't bother me 别烦我但是这里面是固定搭配同样看一些例子 The grass needs cutting but I can't be bothered to do it today 这个院子里的这个草啊需要得修剪一下了但是我嫌麻烦今天不想这么做嫌麻烦不愿意今天来做明儿再说吧今儿累了嫌麻烦再比如说
He could produce excellent work, but usually he can be bothered. 他完全可以生产出更好的这个作品来，就是可以工作的更好，但是通常呢，他都嫌麻烦。本来有这能力，只不过不好好干罢了。Can be bothered 就嫌麻烦。如果他不愿意去做某事呢，后面再加 to do 就好了，叫嫌麻烦而不愿意做某事。本文中呢就好翻译了，这个 dealer 呢，他嫌麻烦，不愿意把这箱打开。注意，一般人店主这么说不就走了吗？但弗兰克不一样，为什么？因为他有 patience， 有耐心。刚才交代了，必须有耐心和识货的慧眼呢，他有耐心。Frank begged him to do so, and the dealer reluctantly pries it open. 弗兰克央个，就是这个祈求这个古董商这么做。To do so 就 to open the packing case， 打开这个箱子，并且这个商人呢，勉强的把箱子撬开了，嘎嘣嘣给撬开，还弄开弄开，是烦这个人呢呀。Reluctantly 就勉强的，不情愿的，这是我们在第五课就见过。咱们复习一下，在第三十页第十二行到第十三行。三十页十二行到第十三，勉强的不情愿的。当记者再一次未能回复的时候，这个编辑不情愿的按照这个文章原来写的样子把它出版了。我们再读一下 reluctantly 就尽管做了但不高兴，心中别别扭扭的，不情愿，可以把它换成 unwillingly 或者 do something with reluctance， 伴随着勉强的情绪都行。我们分别再读一下 unwillingly 再读第二个With reluctance, 勉强的，勉强的怎么样呢？把这箱子给嘎嘣嘣撬开了，撬开叫 pry something open 或者 pry something open 都行。这个 open 可以看作宾语不足语了，前面撬就是一个提手旁三个毛那个三个毛撬。我们读一下这两个动词一样，大声那边 prize。这个 pry 一般用在美国更多一些， prize 用在英联邦国家更多一些，但都是撬，后面都可以加宾语，再加宾语不足语把它撬开。打开一看呢，里边东西是令人失望。 The contents were disappointing 是令人失望的，感到失望的是过去分词 disappointed， 这里用的对。那里边有什么东西呢？ Apart from an interesting looking carved dagger, the mug was full of crockery, much of it broken。这个句子稍微长一些，先看看语法成分分析。这个逗号前面的这个黄颜色的斜体字，这是一个介词短语做状语。除了一柄看上去很有趣的雕花的匕首之外，这个 apart from 是个介词短语，叫除了什么什么之外，咱们一会儿会说啊。然后呢，这主干结构是箱子里面装满了陶器 ，crockery 表示陶器，不可数名词。里边好多还是碎的 ，much of it broken。后面那个黄颜色的是一个独立主格结构，那么前面那个逻辑主语是 much of it， 这 it 当然指陶器了，很多陶器，因为陶器是不可数名词，所以 it broken 过去分词被打碎的，这是非谓动词加逻辑主语，这是独立主格结构，补充说明里面陶器很多还是碎的。好，我们先看一看这比较重要的这个 apart from 或者是 aside from。 apart from 一般都用在英联邦国家，而 aside from 多用在美式语用的更多一些，但意思用法是完全一样的。我分别读一下 apart from aside from， 这两个一般能替换啊。它的意思呢有两个，第一个意思呢可以表示除了什么什么之外，除了什么什么之外就确实不包括了，不包括它，排除它，表示这个意思。它有好多好多一些替换，比如说相当于 except 或者 except for， 除了什么什么之外或不包括，还有像 but 或 but for，除了什么什么之外，这个 but 和 but for 也可以表示介词，除了不包括它，还可以像什么excluding 叫不包括什么，除了它的反义词叫 including， 包含包括了，对吧？还有那些 other than， 除了什么什么之外不包括它，甚至有的时候还可以用 with the exception of， 除了什么什么之外确实不包含它，不包括它，这个时候它可以充当这一半的这个含义。我们看例子。 apart from 或 aside from the ending is a really good film，除了这个结尾部分之外呢，这是相当不错的一部电影。在这儿相当于 but for 或 except for， 因为 but 和 except 是不能放在句首的，而且呢这个如果排除的东西是整体的一部分的话，这个时候也不能用 except 和 but。 如果要是除了约翰之外大家都去了，那么这个时候可以用这个 except， 但是放在句首也得用 except for。 在句中的时候呢，如果排除是同类的东西可以用 except 和 but， 如果排除整体的一部分，那么应该用
这个 except for 和 but for， 本文中是末尾部分 ending 吗？那是对的。但我们 apart from aside from 都可以，这没问题。除了什么什么之外，那还有 I hardly know anyone in town apart from 和 aside from William and you。除了威廉和你之外呢，我在城里面几乎不认识别人了，也确实不包括把它排除之外，排除在外面。这是第一个意思啊。但本文中呢，它是相当于第二个意思，除了什么什么之外还有，说明这个有，其他东西也都在里边。本文中这个匕首和陶器都在箱子里面，这都有。它相当于 besides 或者 as well as 或者 in addition to， 就除了什么什么之外还，相当于这个意思，它也行。所以这个 apart from aside from 是一身兼数之啊，这两个意思都行。我们看例子 ，apart from 或 aside from the injuries to his face and hands。He broke both legs. 除了他的脸上和这个手上有伤之外呢，他的腿也打破了，腿也破了。你看这个除了什么之外，这个伤势都有啊。除了这个之外还有什么？这个意思啊。好，我们再看一个例子，比如说看这句话 ：Apart from or aside from these two books, he has written some plays and film scripts. 就是除了呢这两本书之外。他还写了一些什么什么戏剧啊，还有一些电影的脚本。戏剧和电影的脚本，就除了这本书之外，这个书是他写的，那这个东西也是他写的。除了什么什么之外，还这个时候也可以用 apart from 和 aside from。本文中显然是这个意思，因为那个陶器和这个匕首都在里边。Interesting looking 就看上去比较有趣的啊，就跟我们以前看那个看上去比较摩登的 modern looking 是一样的。Carve 是雕刻雕花。Carved 雕上花的当过去分词当形容词来用 Dagger 是匕首短剑这个箱子里面怎么样呢 Full of crockery 充满了陶器 Much of broken 很多是碎的后面是独立组合结构但我们大家能不能把后面独立结构改成 Much of it was broken 不行如果你写成 Much of it was broken 就变成个完整句子了因为它有谓语动词了两个句子中间没有连词是不行的所以这个句子就错了就变成融合句两个句子中间必须有连词所以你要非要加 was 的话呢，只好改成 The bug was full of crockery and much of it was broken， 还得加上 and 连接，这么写就啰嗦了。而且呢，你要 and 连接的话，说明前后两个句子是一样重要的。而本文中说里边装满了陶器，里边是碎的，是补充说明的成分。所以本文中独立主格结构呢，一方面简洁，二来突出装满了陶器，这是重要的；独立主格是次要的。我们知道句的主干结构往往留给主句的谓语，而次要的呢，往往的边缘化、状语化，变成。独立主格啊，非谓语啊，或从句等等等等，所以这个句子一方面啰嗦，二来呢，两个东西前后重点就不突出了。当然，你可以把它改成定语从句也行。该怎么改呢？确实简单一些了，对吧 ？The bug was full of crockery, much of which was broken. 这个 which 呢，就指在前面那个 crockery, much of which was broken。咱们讲过，是名词代词加上这个介词之后再加关系代词，这个结构是可以的。但这么写依然比较啰嗦，不如本文中的 much of it broken。它既没有连词，后面也不用加谓语动词了，确实最精简、最精炼啊！咱们类似呢，来造个句子。我们先把这个句子复述一遍啊。除了一柄看上去很有趣的雕花匕首 ，apart from an interesting looking carved dagger， 这个箱子里装满了陶器 ，the bag was full of crockery， 很多还是碎的 ，much of it broken。我们再复述一遍。除了一柄看上去很有趣的雕花匕首 ，apart from an interesting looking carved dagger， the bag was full of crockery， much of it。Broken， 造个句子。这个箱子里面除了一些金条之外，装满了宝石，其中大多数都是钻石。哇，这个箱子可很值钱了。这个盛贵重物品的大木箱子，咱们在32课见过，可以用 chest 做复习了。金条就 gold bullion， 咱们在32课讲过，金银条都用它，金条可叫 gold bullion， 但是不可数名词。宝石叫 precious stone， 这是可数的。钻石当然是 diamonds。那么大多数钻石，就 most of them 呗，其中大多数宝石都是钻石。如果非谓动词呢，本来是 and most of them were diamonds， 但是可以把 were 呢把它去掉，因为 were 换成 being 就没了嘛。most of them diamonds 就好了。那咱们复述一遍啊，这个箱子里除了一些金条之外，先说除了金条之外。得用本文的 apart from some gold bullion， 注意不能 chest 不可数。然后呢，这个箱子的 chest 装满了 was full of precious stones， 这是口中名词。然后 most of them 其中大多数 diamonds 就好了。
好，再回顾这个句子 ，apart from 在这里其实类似于 besides， 除了什么什么之外，还这是万用的，肯定可以，没问题。Gold bullion 不可数名词 ，the chest was full of precious stones， 装满了这个宝石。然后 most of them 其中大多数 ，most of them 就不能 it 了，因为刚才那个crockery 陶器不可数，但宝石是可数的。那个 most of them were diamond， 那个 were 换成 being 一般被去掉了，直接可以说 most of them 的逻辑术语 diamonds。前面省略了 being, B-E-I-N-G， 我们说非谓语中和独立主格中可以去掉，这个句子很轻松就出来了，句式简洁，而且突出了里边大多数都是宝石，装满了宝石，大多数钻石，补充说明的突出里面装满了宝石，这个重要，这个信息重要。好，再回到课文中，然后呢，这个一般人呢，一看这里边就都是碎陶片，什么就一把匕首，不值钱呢，一般人一看，嗨，就走了。但弗兰克不一样，为什么？他有耐心呢？他不是有耐心吗？我们说了 ，Frank gently lifted the crockery out of the box and suddenly noticed a miniature painting at the bottom of the packing case. 弗兰克 gently 轻柔的、轻轻的、小心翼翼的，轻轻 lift 抬起来，把这个陶器从箱子里抬出来了，怕碰碎了，毕竟是古董陶片，也值一些钱的。突然间，他注意到了一个微型的绘画作品。Miniature 就微型的特别小的这个形容词呢，其实类似于你看看课文，类似于22行开头的 The tiny painting， 类似 tiny 非常小的微型的绘画作品，在哪儿呢？在这个大板条箱底下放着。后面说 As its composition and line reminded him of an Italian painting he knew well， he decided to buy it。 这个时候耐心不管用了，什么管用呢？识货的能力出来了，要不一般人一看不懂行业不行啊。要不说这两个能力吧，他都具备啊。先看个语法成分分析。那么前面黄颜色的这一大堆，明显都是 as 引导的一个原因状语从句 ，as 还是翻译着 because 因为，因为这幅画的 composition 叫构图，这不是作文了啊，绘画的构图，指绘画或者照片构图，还有线条，使他回忆起了一幅意大利的绘画作品。Remind somebody of something， 使某人回忆起某事。什么意大利绘画作品呢 ？He knew well 是定语从句，修饰这幅绘画作品，相当于 which he knew well， 识货呀。主句结构是他决定把这画买下来。主句当然比这从句更重要，决定买这画是重要的吗？那么另外注意一下这个 remind 这个搭配，一定要做个辨析。我们知道 remind 一般有两个意思，第一个叫使某人回忆起某事，还有一个叫提醒某人某事。但这个搭配往往是不一样的，使某人回忆起某事一般是 remind somebody of something， 使某人回忆起这个咱们看一个简单例子。 That song always reminds me of our first date， 那首歌曲呢总是使我回忆起我们第一次约会的时候，听着音乐想起了当时约会这场景，每次走过这间咖啡屋忍不住慢下了脚步，我们初次相识在这里，对，第一次相识在这儿，一听这歌想起来了，使我回忆起了，这个是对的。但如果提醒，注意搭配，往往会有变化。Remind somebody about something， 提醒某人某事，这个后面介词变成 about， 提醒某人去做某事。Remind somebody to do something， 这个搭配里面翻译成提醒。注意，比如说看例子 ，Can you remind us about your plans for the building？ 你能不能提醒一下？就是你关于这个提醒我们一下，你关于你这个大楼的这样一些计划呢？哎，提醒我们有这个事儿 ，remind us about your plans for the building， 提醒一下我们，就你关于这个大楼的计划。那提醒某人去做某事呢？看一个祈使句 ，remind me to buy some milk tonight， 提醒我哦，晚上得买些牛奶，家里没有奶了。你看 ，remind someone to do，remind someone about something 是表示提醒，但本文中。使回忆起，这是对的。注意 ，remind 搭配不同，含义就不同了啊。那么他说呢，这个，因为他的构图和线条使他回忆起了一幅意大利作品，他决定买下来。这个原来在句首的还是一个原因状语从句，那跟刚才一样，就正如因为他第一次去那儿，他发现很多有趣的东西。前面这个原因状语从句，如果也用一个独立主格说，该怎么说呢？为什么独立主格呢？他主语跟主句主语不统一啊。主句主语那个从句主语是画的构图和线条，主句主语是 he 吗？那这个独立主格说该怎么说？
罗杰主语是 its composition and line， 后面换成非被动词嘛 ，reminding him of an Italian painting he knew well， he decided to buy it， 这个就更简洁一些了。我们看到罗杰主语它的线条会构图和线条，非被动词 reminding him 主动结构嘛，使他回忆起了他了解的一幅画作品，这么写也是正确的。这个时候呢，就变成独立主格做原因状语，前面加上 with 加上 with 也对。那么为精炼一些 with 可以去掉，那不加 with 呢更正式一些，加上 with 更通俗一些都可以。然后这个时候呢，这个古董商就大意了，拉合了。你看他说 glancing at it briefly, the dealer told him that it was worth £50。很短暂的扫了一眼这幅画，这个古董商跟他说：“哎，50买给你了。”咱们分析一下这句的成分。Glancing at it briefly， 在这是非被动词做状语。那么匆匆的扫视了一眼 ，glance at 表示这个浏览，很快的看。但英国人一样都是 glance，g l a n c e， 分词去掉 e 加 i n g。是谁扫视呢？非被动词主语应该跟主句统一，那就是古董商了。扫了眼之后呢，古董商告诉他说，然后后面 that 引导是宾语从句，说这个话是值50英镑。这个 word 在这看作介词就好了。那放在被动词后，这值50镑。这个 glancing at 在这儿做伴随状语，咱们非常非常熟悉。你看，在未来的39课还会碰到178页第四行，glance at 还是匆匆的看啊。Glancing at his map, he informed us the next village was a mere 20 miles away. A mere， 咱们刚刚见过这个句子啊。扫了眼地图之后，他告诉我们说，下一个村子离这仅仅有20英里之远。好，回到剧中啊，工农商说50卖给你了，弗兰克差点没疯了。为什么？哎呀，这辈子不用工作了，这回够了。Frank could hardly conceal his excitement, for he knew that he had made a real discovery.弗兰克几乎无法掩饰他的兴奋，为什么呢？因为他知道他做出一个重大的发现。这个 conceal 是一个及物动词，叫做掩饰、隐藏、藏起来。这个在前面28课里边，咱们应该是讲过的啊。掩饰、隐藏，咱们复习一下，在134页的第9行末尾到第10行，134页第9行末尾到第10行。I had no intention of buying one, but I could not conceal the fact that I was impressed by the size of the diamonds. 我根本无意要买一个钻石戒指，但是我无法掩饰这个事实或隐藏这个事实。什么呢？钻石之大给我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当时作者没有藏住，但本文中弗兰克呢，他掩饰住，几乎就要暴露了，但终于忍住。如果哎呀，50英镑，他这么一叫，古董商仔细看，哎，50不行了，500万。这就拿不走了，还是装着平静一点。那他几乎无法掩饰他的兴奋了。本文中其实也可以说，弗兰克几乎暴露了他的兴奋，几乎就 almost 暴露。咱们以前讲过 reveal 反义词，是不是可以说 Frank almost revealed his excitement? Conceal 反义词 reveal 就揭示揭露，但这两个词都是及物动词，要加宾语的。哎，这个掩饰隐藏和揭示揭露。咱们看一看，当年一道真题，就06年。考研英语英译汉的一个真题，咱们看一看。这个翻译成中文，划线部分翻译成中文有一定难度。这个 his function is analogous to that of a judge, who must accept the obligation of revealing in as obvious a manner as possible the course of reasoning which led him to his decision. 这是个段落中的一句话。这个 his function, 这 his 那个 he 就指知识分子。好，前面好翻译，知识分子的作用类似于法官的作用。这个。Be analogous to 类似于 be similar to 跟什么什么类似，它的作用类似于法官的那个哪个呢？作用得跟作用比，但中文可简洁一些，可以说它的作用类似于法官，但英语中不要加个 that， 因为人作用跟人没法比啊。中文可以简单，它的作用类似法官，什么呢？他们必须要承担这样一个责任或接受这样一个义务。什么责任义务呢？ Of 还是引出同位语的，这个责任就是 of revealing 揭示。大家知道 reveal 是及物动词，但后面先加一个状语 in a manner， 用这样一个方式，只不过有个修饰方式是 as obvious as possible， 就尽可能明显的方式 in a manner， 就是用尽可能明显方式，是状语啊。及物动词先加状语了，那一定是宾语后置的，对吧？因为宾语太长，状语太短的时候就先修状语了。宾语在哪儿呢？ The course of reasoning， 哦，推理的这个过程，这是名词短语，做 reveal 的宾语，后面还挂一个定语从句修饰这个宾语，是宾语太长了，把他带到了他的决定那去，是不是使他做出决定吧？
从头翻一下啊，他的知识分子的，那他的作用类似于法官，必须要接受这样一个责任，就是要以尽可能明显的 manner 这个方式揭示出使他做出决定的推理的过程。这个满分就拿到了。一定记住 review 是及物动词，如果先加状语，后面就找后置的宾语，这个句子基本就破了。好，因为他知道他做出一个真正的发现啊，这回心中高兴啊，哎呀，我这一幅画顶你干一百年，哎呀。最后说 The tiny painting proved to be an annual masterpiece by Caravaggio and was worth hundreds of thousands of pounds. 这个 tiny 就相当于十九行那个咱们看过那个 miniature 微型的，这幅微型的绘画作品 proved to be 咱们讲过叫被证明式，多次讲过了。这个一个不知名的杰作 masterpiece 大师作品 annual 是大家都不知道的杰作，谁呢？ By Caravaggio， 就意大利的绘画大画家科勒乔这个人的作品，并且 was worth 还值得了数百个千，因为英语中没有万，咱们中文翻的数十万，价值数十万英镑的一幅绘画作品，50块钱买下来了。同学听完之后可能也想去买，去古董店啊，去北京潘家园呢，去淘宝，但别忘记你要有两个能力，哪两个能力？第一个要有耐心，第二个有识货的慧眼。好，34课我们看到这儿，里边也是精彩纷呈，里面出现好多一些重要的句型搭配，像德尔必经加无灵主语等等等等，希望大家好好复习，把它牢牢记住，才不枉李老师讲这场。好，34课就讲到这儿，谢谢同学们。